贾平凹的女儿贾浅浅呢，最近火了。8月17号啊，中国作协发布年度会员的这个名单，上面有贾浅浅的名字。有好事者就在网上搜索这个贾浅浅的作品。这贾浅浅是个诗人啊，很多人发现这作品确实了得。比如说有一首诗，名字叫《尿尿》，是吧？我们一起去尿尿，你尿一条线，我尿一个坑。这就是一首诗，是吧？很多人都说这种诗我也会写，就凭这个能当中国作家协会会员，是吧？也得太容易了，是吧？当然了，这个贾浅浅人家也不仅仅写这首诗，其他的诗呢，这个我也看了，其实也还算是诗歌作品吧。但到底算不算达不难，是不是能达到中国作协的这个标准，那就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了啊。网民有人说话说的特别损，说叫有位佳人在屎一方。屎就是大便的那个屎，是吧？这件事情呢，让中国作协有点尴尬。为什么呢？因为他公布这个名单的时候啊，其实他前面的程序走完了，这公示只是最后一步。这个中国作协的个人会员怎么加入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有3个途径。第一个途径，你首先是团体会员的成员。什么是团体会员？就是中国作协的团体会员，就是各省的市的作协。比如说你陕西省作家协会的会员，你得先加入这个。加入这个之后呢，陕西省作家协会推荐你了，你才有资格申请中国作家协会的会员。这有点类似于咱们全国人大的选举，你们看到了吗？大家都不知道每年两会，那全国人大代表怎么选出来的？你知道吗？很多人不知道，它是由下一级全国人大那些机关选的，但它的区别在哪儿呢？下一级全国代表大会啊，它不要求你是那个成员。比如说有一年，广东省有个女工，农民工。正在车间里头干活呢，突然告诉他你当选全国人大代表了。为什么？因为广东省广东省的人大代表选举他当选了全国人大代表。为什么？因为那一年呢，农民工成为了全社会关注的主题，所以全国人大代表里要出现农民工。于是广东省人大代表就选举了一名农民工当选了全国人大代表。你看我们国家就这个秩序各个级都是由上往下井然有序，知道吧？你要想当选全国中国作协的会员，你首先得是各省的，各省的呢，你得是各市的，各市的呢，你得是各县的，各县的你得是各乡的，啊，乡里头有没有我不知道啊，反正就是你得是一级一级往上升。你看这官本位了吗？非常非常严重，是吧？当然还有一条途径，就是你是中央国家机关的，你可以。比如说我如果现在在国内，我其实完全符合这个参加中国作协会员的资格了，因为他那些硬杠标准我看了，30万字嘛，在这个全国报刊杂志上发表30万字的作品，我早就够了。我呢现在在报刊杂志发表的作品没有100万字，70、80万字是肯定有的。网络作品200万字，我这些年微博、推特写的哪止200万呢？我估计好几百、5、600万都有了。是吧？只要中央电视台同意给我盖个章，我就可以参选中国作协的会员。当然，能不能当选，那另当别论啊。这些会员你申请表填完之后，他中国作协呢会找一个专家组来审议，就请一些所谓的专家库的成员吧，看看这个人的文学作品怎么样，文学水平怎么样，筛掉一部分之后，由中国作协的书记处投票。今年呢，一共有2200人。符合标准，一投票投出来994人，这个贾浅浅就赫然在列，就在这里面。这里麻烦在哪儿？因为它不是8月23号到期吗？按道理来讲，8月23号现在已经过去了，你到现在还没公布，咱们也不知道这个中国作协怎么面对这个网络舆论，就是到底这个贾浅浅这个事情够不够格，算不算是你中国作协你在审核过程中间受影响？其实网民对这件事情的质疑很大程度上是说贾浅浅是文二代。为什么？他老爸这个贾平凹是吧？是这个作家嘛，他女儿贾浅浅写诗嘛，是吧？这不是文二代吗？然后文二代你这个互相沾亲带故的裙带关系一搞，这不就是当了中国作协的会员了吗？很多人都这么联想，其实很多人这个地方想的不准确。为什么？贾浅浅可不是文二代所谓的文二代是什么？比如说路遥的女儿路远，是不是？他其实没什么职务，那他女儿比如说他要是帮他润色一下，找个熟人打个招呼，在那个杂志上发表一篇文章，这叫文二代。贾平凹
贾平凹是陕西省作协主席呀，中国作协副主席呀。那你知道中国作协是什么机构吗？中国作协是一个正部级单位，虽然只是一个所谓的一个行业协会啊，但它可不是一般的行业协会啊。它这个行业协会是有级别的，有行政级别的，所以贾平凹是彻彻底底的官员，副部级啊。但陕西省作协他也是主席啊，曾经还是西安市作协的主席，所以贾浅浅严格来讲叫官二代。那官二代其实跟这个东西影响就大了啊。那么有人就质疑，就是说你这个贾浅浅，你在成长过程中是不是你老爸利用自己的职权来给你提携的？我个人觉得这方面的质疑有价值，确实也有一定的依据。比如说咱们来看证据啊，2003年的时候，就是贾平凹那个时候还没有平步青云，但他到西安呢，有一个叫建筑科技大学里头组建文学院，在那当了文学院的院长。同一年8月，他女儿呢毕业了，从西北大学的中文系毕业了，然后呢就到了这个文学院，西安建筑科技大学文学院当老师了。大家要知道啊，他女儿当年只是一个本科生，本科生到大学当老师，在2000年之后已经非常罕见了，一般的大学根本进不去了。但是贾平凹是那个西安建筑科技大学的文学院的院长，他女儿就去到这个学院里头当老师了。您说这个合理不合理？从一般的利益回避原则来讲，显然是不应该。你爸在文学院当院长，你女儿到这里来当老师，不合适吧？更何况你女儿只是一个本科生毕业，然后在这个地方就可以当老师，如果没有裙带关系，你能做到吗？如果你爸不是文学院的院长，你能做到吗？一般人能进得去吗？所以啊，我觉得这个质疑是有道理的。紧接着其后，这贾樟柯后来当了中国作家协会的主席啊。当了中国作家协会的主席之后，他女儿就到了鲁迅研究院里面这个高级研讨班里去上课。这个鲁迅研究院就归中国作家协会管。再后来，西北大学又组建了一个什么贾樟柯文学研究中心、贾樟柯文学研究院，是吧？然后呢，他女儿贾浅浅又从西安建筑科技大学重新回到了西北大学，做了这个中文系里面的老师，做了副教授。这贾浅浅呢，在高校里当老师都需要论文，对不对？他虽然是个诗人，平时写诗是吧？那论文他都研究什么呢？这研究的全是他爸，什么贾樟柯那个作品中间女性的挣扎呀，贾樟柯绘画艺术啊，包括他的硕士论文写的全是他爸。大家看到了没有？这有点像毛新宇。人家毛新宇啊，专门研究他爷爷，研究毛泽东军事思想，靠这个人家当了少将。这贾浅浅呢，虽然当然他们家不像人家毛新宇他们家那么辉煌啊，但是人家研究他爸也能当一副教授。说白了，我个人觉得这里头你说有没有权力的影响和寻租，大概率是有。虽然我们没有这直接证据，否则从利益回避原则不应该这么做。就你爸当院长，你不应该到这当教师；你爸这搞了一个研究院，你女儿不应该到这来当副教授，对吧？违反最基本的利益回避原则嘛。所以贾浅浅这件事情的核心不是什么文二代，是官二代利用自己的权利啊寻租的问题。那你说中国作协是不是？当然我们不能说你爸是中国作协的副主席，你女儿你就不能当中国作协的个人会员了。但是这个怎么能够做到所谓的利益区隔？我个人觉得中国作协没有在这方面解释清楚。当然了，咱话说回来啊，很多人为什么对中国作协这件事情这么在乎啊？我觉得他们脑子里犯了一个错误。什么错误呢？他们都认为中国作协是一个作家的组织，你得够一定的标准，你才能进作协，对吧？所以他认为贾浅浅你写一首尿尿诗，你怎么能在中国作协里头当会员呢？要我说，这种想法就是错的。作协从来不是一个所谓的专业作家的组织。作协是什么？作协是控制写作方向的组织，它是通过控制人来控制你的写作方向。大家都知道啊，作协是建国之后模仿苏联的体制成立起来的。刚开始成立作协的时候啊，在全社会啊，要把所谓的作家，就是他们认为你符合标准的作家，全部网络到作协里头去。从此之后，你这个作家在社会上就没有稿费了，也没有版税了，取消了。
然后呢，这些作家干什么？作家在作协里领工资。大家都知道著名的作家傅雷，对吧？当年他就拒绝加入作协，他认为啊，作家不能加入作协，作家如果加入作协的话，就违背了一个作家的独立性，你就不能控诉苦难了，也不能书写苦难了。但他不加入作协的后果是什么？文革期间被搞死了，是吧？就是你还想在作协之外独立的活着，那怎么可以呢？所以作协刚成立的时候，最主要的任务是把所有的这些能写字儿的都网络到我这个组织里头来，听我的，我让你写什么你就写什么。原先的那些驻会作家要评职称嘛，1级作家、2级作家、3级作家，你这个1级作家1个月领多少钱？2级作家1个月领多少钱？3级作家1个月领多少钱？大家都是按照这个东西，那你想想，能培养出来所谓的这个真正写作的作家吗？不需要。不需要你能写出来的东西，听话就行。后来改革开放了啊，重新开始有稿费了，这个社会发生了变化，于是涌现出来的许多所谓的作家，他们不愿意加入作协了，他觉得作协没有用嘛，他自己能拿稿费就可以，挺好的呀。后来大家都知道，北京有一个著名的作家郑渊洁，这郑渊洁原先是中国作家协会的，也是北京作家协会的。10年前，他就宣布退出作协，我不干了。他说我不当了，他说这个作协，北京市作协，他说一个是耻于某些人为伍，还有一个就是北京作协的这些人，他们根本不懂文学，瞎指挥，还也不给他们提供服务。当时中国作协还给他回了一封信，说尊重他的选择，让他退回会员证，知道吧？挺搞笑的。再后来你要知道，像韩寒呐这些人出来之后，很多人就问韩寒说你怎么看作协呀？韩寒说的其实特别准确。他说作协就是把野狗不但要训练成家狗，还要训练成走狗的组织。他说作协原本应该做什么？应该维护作家的权益，对不对？比如说谁盗版了，你去搞一搞。现在作协的功能就是控制人们的思想，告诉你怎么写。所以韩寒说，我绝对不加入作协，我永远也不会加入作协。但他当时说了一句话，他说幸好啊，作协的功能现在越来越弱了，将来它最大的作用就不再发挥作用了。但我觉得韩寒有点乐观了，10几年前嘛，看这些年啊，作协其实啊功能开始发生了变化，开始大发展了。大家去作协的网站去看一看啊，现在全国啊中国作家协会的会员有多少人呢？有1万多人。大家想一想啊，中国作家协会就有1万多人。各省的、各市的，你算，全国现在加起来有几百万人，凡是会写字的，基本都网络进去了。这中国作协这么多人啊，我也看数字了，2012年一年发展的会员385人，到2022年，也就是今年甲前年这批人，已经发展到一年发展994人了。什么概念？扩大了将近3倍啊！那扩大的群体都是什么人呢？我看了，我觉得挺搞笑的。比如说一类，贾樟柯今年在这个会员中间赫然在目。就贾樟柯，你想想，他不是写字的，电影导演，是不是拍电影的？现在也算作家了。这作家协会你看到了吗？他不光是写字的了。要说我要么说我现在符合标准呢？你想我影视作品发了多少啊？是不是？我这王菊拍案每天搞20分钟，是吧？你想想，这按照中国作家协会的标准早就够了，是不是？还有一类就是大量的网络作家，比如说马伯庸写那《长安12时辰》的，现在啊，就是他在3年前被网络进去了中国作家协会。为什么？因为这些人新锐的网络作家呀，在网上影响很大，中国作家协会要主动把他们拉进去。那你说他们不是这个团体会员的成员，没关系，有2名作家会员呢，作家协会的会员介绍你，征询一下当地作家协会的意见，你就可以批准入会。所以马伯庸是依据这样一条途径进入的中国作家协会。现在他不但是中国作家协会的个人会员，还是中国作家协会里的小说委员会的常委，这个可非常难进呐，全国加起来不到20个人。他现在是20人之一，
同时你去中国作家网上，你看马伯庸在上面还开课呢。为什么出现这变化？新时期统战的要求。大家看一下中国作家协会啊，如果你加入了中国作家协会，会费很少，一年也就20块钱，是吧？然后现在还可以网上交，支付宝一交就行了。但是这个审核通过之后，你要先参加一个中国作家协会的网上的培训班。这培训班学什么呢？学习近平的思想，学19届1中、2中、3中、4中、5中、6中、7中全会的这么一个没有7中全会是不是？这个思想，这些思想，你学完了之后要学很长时间啊！我在网上一看，一学1个月啊，每天上网看视频呢，看完视频之后还要打卡呀，打卡完之后还写评价，写完评价之后给你分数啊，还算积分呢，最后才能给你发这个会员证。那中国作协这个东西啊，为什么很多人还想加入呢？要我说啊，就现在这个时代，就是不会写字儿的人，不够作家资格的人，很多人愿意加入。比如说大家都知道网上那些什么，有一个女的叫陈岚，陈岚那写的东西都是垃圾呀！你想啊，她天天在网上，她认证的标准叫作家陈岚。她为什么作家陈岚呢？她混了一个地方的作家协会的会员嘛，所以她就可以认证为作家了嘛。那这个作家协会其实就是相当于给你发作家证的，你只要有个作家证，你就出去号称你可以是作家，就是这个功能。所以啊，网上有一个人说你别看贾浅浅的文字，在全部的作家协会的会员里头，他的水平绝对比1半以上的人水平还要高。我猜这句话可能是实话，大部分作家协会的人都是混子啊。现在你看那个公示的名单里头有几个人你认识的，他们的文学作品谁知道？但是把他们这2批人网络进来，就是说第一批中间是需要统战的，因为这些人，第一批人像马伯庸这些人在网上影响力很大，不能让他们在社会上变成社会闲杂人士，必须得给他搞个组织，搞个组织就好控制你了，对不对？慢慢的把你从野狗变成家狗，变成走狗，对不对？你想想那些作家协会的那些人，都平时干什么？都是什么人是中国作家协会的？汶川地震的时候有个叫王兆山的，大家都知道啊，是不是？党腾国爱，亲历死也足，是吧？只盼坟前有屏幕，是吧？看奥运共欢呼，这是王兆山当时写的。这王兆山当年就是个工农兵学员，后来呢做了山东省作协的副主席，写这个东西，这就是作用啊，就是让这些人就写这种的诗啊，纵作鬼也幸福啊。包括那陕西的西安作协主席叫吴克敬，大家可能不知道，这吴克敬前一段时间也火过啊。疫情期间有一个女孩被隔离的时候，是吧？因为她卫生巾没有了，她就跟工作人员讲说：“你们得把卫生巾呢给我们弄，我没有卫生巾了。”结果那工作人员被隔离了也出不去，不好给她弄。结果这个吴克敬知道之后，在网上发文说：“你装什么小姐脾气？你自己有没有大姨妈？有没有卫生巾？你自己不清楚吗？是吧？现在这个疫情当前，你别把自己什么娇气，是吧？就这个意思吧。”结果网民当时一人肉他，发现他是西安作家协会的主席，他的作品谁知道？没人知道。但是你发现了吗？在这些舆论关口，这些人都是走狗，就是替这些所谓洗地的。你不要以为洗地的都在监狱啊，很多人都在作协呀。这作协的这些人呢，都是专业洗地的呀。所以你看到了吗？作协的第一部分功能现在就是统战。虽然他现在过去的那些驻场作家、驻站作家、驻会作家很少了，全国加起来就100多个，就是给那个作家评职称的。但是我跟你讲现在他有一些新方法，比如说给你立项，就是你这个项目，作协觉得很好，比如说扶贫攻坚工程，你要写一个这方面的题材的小说，他给你钱，先给你稿费，然后给你安排你到哪儿去驻点去采风去。然后呢，你写完之后再给你一笔钱，然后你在其他地方得稿费是你的。比如说这个“一带一路”，你要写“一带一路”的这个作品，那就可以给你钱。他通过这样的利益的方式，不是那种过去体制内的过去那种方式了，通过这种利益诱导的方式，
来引导这些作家，帮着政府来实行宣传的这个功能。这是现在我们作协呀非常大的功能。为什么这2年在不停的扩张人，就是在由于过去的那些网络作家他们看不上，现在要把他们也网络进来，因为要统战。第二部分就我说的，就不够格的作家，其实想混进来，就形成了这个寻租的机会，就是作协的这个机构啊，基本上就形成了这么一个状况，就是一方面它是一个宣传机构的工具，另外一方面呢是一个不够格做作家的寻租的窗口。说到最后，咱们重新回到贾浅浅呢，我个人觉得公众对这个贾浅浅的愤怒啊，说到底还是对作协的这个体制本身有误解。要我说，作协就该解散，它就不该存在。就中国的作协啊，本来不应该存在的一个机构，它也不是一个作家机构，它更不是一个作家的所谓的水平衡量机构。你对它的那个专业标准有那么高的要求干嘛？